再来看一下还有谁的穿搭是你觉得很好看的。蔚然的衣服是很有设计感的，就是我会觉得像设计师他的典型的风格，他有他的风格在。以前呢我上节目的时候都用力过猛在下半身，所以今天呢我就把它叠加在上半身，那把我的腰这样的曲线给勾勒出来。然后我也想告诉这种比较矮的女生，其实你们是可以穿这种中长款的裙子，只要把你们的脚踝的部分露出来，其实就可以显得会很高。这种是比较有造型感的，生活当中肯定不会穿。生活当中我会比较喜欢韩雨辰这种，韩雨辰这种，就是我的天啊！开玩笑吗？你被女生点名了，因为他很顺眼啊。而且我生活当中的搭配是真的是人字拖，然后牛仔裤和 T 恤。韩雨辰，你也万万没想到你有今天吧？而且他本人的样子很好看，所以我哇。我知道，想知道更多精彩内容，请关注优酷视频每周日晚《疯狂衣橱》第二季，要你好看。这世界很酷。